22岁男童疑似是因为施打了5合一的疫苗，隔了一天晚上竟然没想到是口吐白沫，脸色发黑。 男童的阿嬷看到原本活蹦乱跳的小孙子突然不对劲，吓得赶快报警。而男童母亲接获消息之后赶回家，目睹了儿子的状况，当场昏了过去。结果母子俩双双被送医。